我们再次欢迎所有的弟兄姐妹，一同参加今天晚上但以理书的课程。我们已经把第7章给讲完，那么我们从今天开始会讲但以理书的第8章。那么我们从第8章一直到全书的结束呢，我们知道但以理又恢复了用希伯来文来书写。我们说过2章到7章用什么文呢？亚兰文来书写。那第8章以后又恢复希伯来文。那主要的原因，因为这接着下来的都是论到以色列国受到外邦的统治，一直到弥赛亚国度的建立的整个的过程，那非常的清晰的摆在我们的前面。那为什么会有第8章的意象呢？那我们可以这样子说，但以理从第7章的意象知道，巴比伦之后有3个外邦的国要统治全地，那就是巴比伦之后有马代波斯，有希腊，最后有罗马，那要起来统治这个地上，所以他心中就充满疑问。那么以色列在这些国家的统治之下会是怎么样子的呢？他已经知道巴比伦的情况，但是波斯起来后，希腊起来之后，罗马起来之后又如何呢？所以上帝的选民将来会怎么样？在这一段所谓外邦人的日期的期间，上帝的选民会有怎么样的遭遇？将来的命运又如何？所以在但以理书7章28节就提到，但以理见了第7章的意象之后，发生了一个误解，他心中甚是惊慌，脸色也改变了，就是他不知道以色列人的情况会怎样。所以神就在让但以理看到第8章的意象，而第8章的意象其实就是上帝要回答他的问题。那当我们看第8章的意象的时候，我们会发现这一章跟第7章又完全不一样了。上帝把所有的表征都改换一新了。我们看见第一个时候巴比伦的狮子不再出现，第二个时候马代波斯的熊也不出现，第3个时候希腊的豹要变成公绵羊，还有公山羊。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些的改变呢，就是过去的那些野兽换成什么山羊跟绵羊。那第4个怪兽的罗马也不见了，不过它头上那个小角，那就是整个合并成第8章的一个小角了。所以你可以慢慢的理解上帝为什么用新的表号呢？那其实都是非常奇妙而且有意义的。我想可能跟但以理的惊慌也有关系。那但以理看到那些兽那些像的时候，感到这些的前途，或者在这些国家强权之下，那是很可怕的。所以神就开始给他有新的意义，在上帝的智慧跟慈爱里面，上帝要进一步的光照安慰安慰但以理，让他知道有上帝跟他同在。所以从第8章开始，我们就会看见但以理像我看到双羊的意象。其实从第7章开始，我们就开始要慢慢的建立那个时间的观念，慢慢的建立了每一个意象的重叠。那你一定要记得我们讲过的，不然的话你越听就会见意象了，你就会莫名其妙不知道是在发生什么事情了。所以我们前面讲的其实跟后面讲的是重叠的。第7章讲的那4个兽跟后面要讲的其实都会重复，只是不同的表现罢了。那我们就回到但以理书的第8章，我们就先看第1节。第8章第1节，伯沙撒王在位的第3年，有异象现于我但以理，是在先前所见的异象之后。先前所见的异象是第7章，现在所见的异象是第8章。所以现在但以理所看到的要看到的这个异象是第2个异象，而第2个异象已经是在第1个异象的2年之后了。所以第7、第8章的时间呢，我们都知道它实际上历史上发生时间是在第5章、第6章之前的。伯沙撒一做王，那但以理就看见第1个异象，2年后、3年，第3年他看见第2个异象。那时候伯沙撒还没有狂妄到把圣殿的器皿拿出来用，所以他还没有看到墙上的字。那个时候
巴比伦还没有过去，波斯还没有兴起，所以第6章还没有出现，所以时间上是在第5、第6章之前。那我们知道波沙撒王在位的第3年，大概是573年的主前。第2节我们读：我见了异象的时候，我以为在以兰省苏珊城中，我见异象又如在乌来河边。好，在这里我以为在以兰省苏珊城中的这个以为呢，其实是可以删掉的，因为本来就没有的，中文圣经把它加进去的。所以如果你在读的时候是这样子读的：我见了异象的时候，我在以兰省的苏珊城中。那但以理再一次见到异象，他见这个异象跟先前所见的又不同了。那这次他不是在晚上睡觉的时候做梦的。第7章的异象是梦境，第8章的异象是在白天看见的，所以因此地点也不一样。但以理身在巴比伦宫中，在这异象中他看见的却在哪里？以兰省苏珊城内的乌来河边。那这个苏珊城在哪里呢？苏珊城其实它离开巴比伦大概370公里的东边，也就是靠近的波斯湾的这个地方。从巴比伦到苏珊城是370公里。那这个苏珊城它曾经是古国有一个叫做以兰国的首都。亚述起来的时候呢，在主前645年就征服它，把它变成国家的一省。到了主前596年，又被马代国占领，然后又在539年又成为波斯数个京城之一。那我们对苏珊城的认识，很多的时候跟谁有关系啊？跟尼希米有关系，因为尼希米是在那个城市长大的，尼希米是在那个城里面做王的九正的。而流通这个城呢，是一条275米宽的乌来印河。而这个河曾经帮助了希腊的军队轻易的夺取了苏珊城。苏珊城在历史上为什么不会成为过去呢？还是一个有名的城市，到今天也是这样。一个主要的原因就是1901年的12月，法国的这个考古队呢，就在苏珊的古城遗址呢，发掘出一个黑色玄武岩石。他们发现这就是很有名的汉谟拉比法典的石碑。所以这个石碑今天放在法国的罗浮宫的博物馆。那如果你有机会到罗浮宫，就去看一看这个很大的这个石碑，它下面就是写着法典，所有当时候的法律的条文。所以这是一个考古上很重要的发现。所以苏珊城就跟这个汉谟拉比法典联系了。那但以理就是在那个地方的乌来河看到这个异象。但是他在巴比伦，苏珊城离开他370公里，他坐什么去呢？坐飞机去吗？没有飞机，他怎么去呢？他是不是有人到那边去呢？那其实没有。但以理不可能跑到以兰去接受这个异象，他是在异象中被带到那个地方去的。那这样的情况，先知以西结已经有这样的记录了。以西结他曾经在他的这个巴比伦的地方，上帝把他带回耶路撒冷的圣殿，让他看到圣殿里面这一些长老们在祭拜偶像。那神把他带到某一个地方去的时候，都是在异象里面他被提起来，然后到那个地方看见异象。但以理也是这样，他自己还在哪里？还在巴比伦，不过他人已经在哪里？在异象中，他在这个乌来的河边。那今天我们其实不难理解，今天你看电影的时候，很多的时候你其实看电影，你就是好像身在那个电影的情节里面。当电影是在纽约拍摄的时候，你在电影里面好像你到了什么纽约。如果这个电影是中国的古都拍的，你的人就好像到了古都。在当时候，但以理就是这样被提到苏珊城，看见这个异象。为什么要到苏珊城去看这个异象呢？因为这个异象是跟当时候统治那个地方是有关系的。那我们接着下来要看异象的内容是什么，就从第8章的3到14节。我们首先看到的第3、第4节是他看到一只公
绵羊的出现。那我们就先读第3节。我举目观看，见有双脚的公绵羊站在河边，两脚都高，这脚高过那脚，更高的是后长的。但你看见什么？看见一只公绵羊，不过它有一只双脚，那高矮不相称的公绵羊。更准确的说是后面长的却是更高的，所以高脚却是在后面长的。那不但这样，那我们还看到怎样呢？我们还看到第4节，我们在读：我见那公绵羊往西、往北、往南抵触，兽在他面前都站立不住，也没有能救护脱离他手的，但他任意而行，至高至大。那他形容，这里在形容那只公绵羊，刚才讲的是它的形状，强调的是它的脚。在这里是讲到它力大无比，而且往西、往北、往南来跟各地的来抵触。那兽在他面前站立不住的兽呢，是复数的。那表示我们都知道，兽在圣经里面是代表国，所以有很多的国在他的面前都站立不住。而且这个公绵羊任意而行，无往不利，至高至大。那现在重要的是这个公绵羊是什么？我们感谢神的就是这段的圣经是天使自己解开的。以后我们在后面会告诉我们，这个公绵羊指的就是什么？马代跟波斯。那其实就延续了我们过去所看到的第一个兽、第二个兽那个豹有翅，那个第二个兽那个熊，旁跨而坐的熊，记得吗？旁跨而熊的坐，因为它坐的不平衡，因为它是2个不同等量的那一个国家联合的。那同样的，马代波斯，那他们也是怎样？也是从这个2个国家来联合的。那么马代波斯比较强大，所以波斯是后来的，那个脚就比较长。那他形容这个绵羊什么至高至大，就表示什么？表示马代波斯所有的王都有统霸世界的野心。那这公绵羊，当然现在我们知道是指着马代波斯的联合王国。2个角一高一矮，是指着这联盟的势力不经营。到了主前550年，波斯的古列掌握了全国，他就是那个高的角。马代波斯就变成了一个省了，那个就是矮的角。那我们要知道的，这些都是在事件发生的差不多200年前，那但以理看到的异象。所以这些事情在当时候都还没有发生。今天我们看到，我们明白，这就已经发生了。所以圣经的预言是这样的准确的。所以波斯就成为那个强大的角。那古列波斯雄心万丈，所以他想征服全地，所以他的铁蹄呢就走遍了西北南各个地方，那攻无不克，建立了波斯大帝国。如果你对照历史的时候，都在历史中应验了。马代波斯是位于中东的东面，所以他很自然的就向西、向北、向南来进攻。所以他用的是什么？他用的标志就是公绵羊为标志。那这个波斯跟马代就是今天的伊朗跟伊拉克啊，在当时候的古代就是波斯跟马代。那这个马代波斯国呢，在征服别的国家时，表现的贪得无厌的什么熊，口齿内衔着3根肋骨，吞吃多肉，横征暴敛。那我们在第7章看到它了，但是来到这个时候，却用什么来代表？绵羊来代表，那对不对啊？它像绵羊吗？为什么用绵羊来代表？为什么神要更新这个意象？我说过了，他更新这个意象是要安慰谁啊？安慰但以理。但以理看到这个熊要统治他的国家，那还得了吗？所以他感到害怕。现在上帝对他说，其实你看到他的一面是熊，但是他另外一面是什么？是绵羊。什么时候他是绵羊啊？那我们在历史上就发现，其实波斯对于以色列人就变得像什么？绵羊。他们非常温和的款待什么？以色列。
我们都知道以色列人能够归回重建圣殿跟圣城，是在哪一个国的统治下？波斯。是波斯古列王下命令让他们回去的，让耶路撒冷的成为一个什么？一个自治的城，免收一切的什么？一切的税赋。所以你可以看到非常善待什么？以色列国。所以他对以色列人来说是绵羊了。所以现在我们明白，他看到这个绵羊的出现，接着下来他要看到什么？公山羊的出现。第5节我们就读一读。我正思想的时候，见有一只公山羊从西而来，遍行全地，脚不沾尘。这山羊两脚当中有一个非常的角。那但以理说，他正在想这个绵羊的意象的时候，忽然就有一只什么？一只公山羊出现，而且是从西边而来的，遍行全地，脚不沾尘。其实你都会解释了，脚不沾尘，你脚怎么能够不沾尘啊？你每次不穿拖鞋就会沾尘，对不对？你怎样能够不沾尘呢？你速度要很快，速度很快就能够不沾尘，这表示速度，这个公山的速度非常快。那遍行全地，你就明白它能够怎么样？能够占领许多的地方。而这山羊两眼当中有一个非常的角，所以你看到这个山羊呢，它的速度快到好像从西边而来，表示它速度很快的。但是更重要的是，公山羊也是有双脚，但是它重点不在那个双脚，而是羊的中间有个什么？圣经说非常的角，非常是什么？非常大，特别大的角。以后你在后面会读到，它只是很大的一只脚。那这又在讲什么呢？那你就了解马代波斯之后是什么？是希腊。我们怎么知道的？以后天使也跟我们解释了，就证实了我们的解释是正确的。所以现在这个希腊有什么？有一只角是很大的。那在历史上的应验，公山羊就是接续马代波斯的希腊国。那你看希腊的历史呢？希腊国一贯喜欢以山羊作为他们国家的标志。所以希腊的主城被称为山羊的城，其中的人民被称为山羊的人民。亚历山大有一个儿子也被称为什么？山羊的儿子。所以他们很喜欢用山羊做他的标志。而希腊在侵占别国的时候，好像什么凶猛的豹，而且有翅膀。但是他对以色列人又怎样？却变得像山羊一样的什么？一样亲善。所以从这里就安慰什么？安慰了但以理。对，他们是豹，很可怕，他们是翅膀会飞的，但是他们却是怎么来到他们当中的时候，好像山羊这样子。那犹太的历史学家约瑟夫就记载了，亚历山大在征服希腊最有名的皇帝就是亚历山大大帝。他征服马代波斯国的时候呢，曾特别允许犹太人遵守他们自己国家的律法，保守他们自己的宗教信仰，而且在第7年的安息年，免除他们的税款和什么？和上供，尊重他们的法律。这样的宽待的这些什么？这些他所统治的。所以你可以看到，神用绵羊，神用山羊，再次的来安慰但以理。那我们要看见的就是，所以我们就看到这2只羊，一只是波斯，一只是希腊。然后这是波斯的钱币上面呢，也是有山羊的标志，而马其顿的钱币，波斯的钱币有绵羊的标志，马其顿的钱币有山羊的标志。弟兄姐妹，你知道但以理的时代这些都还没有出现的，他只是凭信心领受这些意象，但是时间到了，这些意象都怎样？都出现，就是告诉我们但以理所要讲的是关于后来要发生的事情，而不只是200年后的历史，包括了2000年后一直到主再来之前的要发生的事情。所以你读但以理书，你就知道上帝怎么样计划将来所要发生的事情了。所以希腊在亚历山大大帝的统治下，就成为世界的什么强国。我们知道亚历山大的父亲是马其顿王腓力，他本来就已经是将帅之才，但是亚历山大他的儿子更比他青出于蓝，
而亚历山大受教于大哲学家亚里士多德，他20岁的时候，那是主前336年便继承了父位，他野心勃勃。那他一直盼望能够把波斯打败，来洗清，就是来复仇他们过去多年曾经受到希腊的就是波斯过去对他们的耻辱。所以接着下来你要看见这个亚历山大怎样带领军队跟波斯打仗的，所以就看到两洋的大战了。好，你看6到8节，我们就读6节跟7节的上半段。他往我所看见，站在河边有双脚的公绵羊那里去，大发愤怒，向他直撞。然后我见公山羊就近公绵羊，向他发烈怒，抵触他，折断他的两脚。所以他现在山羊跟绵羊怎样相撞了？那这个山羊就发动他的攻势来攻击什么？绵羊。所以他绵羊给他抵触了之后，前面的2个脚就断了，前后脚就断了。接着下半段说，绵羊在他面前就站立不住，他就将绵羊扑倒在地，用脚践踏，没有能够救绵羊脱离他手的。表示什么？为什么没有能够救他的？因为他就是帝国，他就是当时统治世界的什么霸权，所以因此没有人可以救他。所以这2段圣经里面的两洋大战的意象呢，很奇妙的在历史上怎样很准确的应验出来。所以你再回去看历史书的时候，你就会看见希腊当时候从西卢非而来指的就是亚历山大的东征。希腊亚历山大继承了王位，便整顿军装。那半年后，大概是22岁的时候，他就挥军向波斯挑衅。当时候的亚历山大的军队呢，只有35000个精兵。如果从军力也好，地群人员的力量也好，其实都不够波斯打的。不过亚历山大这个人呢，他精通战略，他用兵如神，所以他屡次以寡敌众。所以历史上告诉我们，他只用了3年的时间，在3次主要的军事交锋之后，就征服了波斯帝国。那应验了圣经所讲的。所以亚历山大祭拜了波斯王大利乌三世这是亚历山大。那么他跟大利三世交锋，这是最后的一场战争，他就打胜了。当他把波斯的那个双脚呢给撞下来的时候呢，他不过是一个25岁还不到的孩子所以你可以看见这个人是什么？这个人是军事天才。所以但是他不会停止，所以在这个打败了波斯，所以他继续的怎样长征东方诸国，演到印度。所以圣经说什么？他遍行各地。所以第8节的上半段我们在读，这山羊极自高自大，正强盛的时候，那大脚就折断了。那亚历山大有统霸世界的野心。我们知道他一直打到印度，他其实想要进入印度，不过有山把他阻隔了。如果山没有把他阻隔，他就会向印度过去了。所以今天印度就有希腊化就有希腊的文化，但是他过不了，所以因此他就从那里再折返。他是一个很有野心的人，所以圣经说他自高自高自大。那一个这样的将才，他一定会自高自大，同时他神化自己。他在埃及的时候，他要太阳神庙的祭司称他自己是太阳神的儿子，而且他在铸造银币上呢，将自己的头像铸成太阳神的模样。所以这个亚历山大要神化他自己，因为他自高自大。他也幻想将亚拓斯山雕成一座自己的一座神像，把那个山来雕成他的像在上面，人可以膜拜。那这个是希腊的君王，他却采用东方的专制皇帝的礼仪，所以文武大臣将士百姓在朝见他时要下跪。那有没有说万岁我就不知道了就要下跪，然后怎样
以口亲他的脚，就表示什么？这个人高高的在上了。就这样的情况，到了公元前323年，正当帝国最强盛的时候，东征成功，准备西侵，亚历山大正当年富力强的时候，便忽然染热疾而死。死的时候33岁，他跟耶稣同样是什么？33岁啊！但是耶稣拯救了全世界的人，他却想要统治世界，却不成。耶稣神的儿子是为着人来死，他是为他自己而死，所以这个亚历山大他就死了，热疾而死。那有人说他其实不是热疾，是他在11年之久的南征北战之后，部下都人披马倦，所以就回国。经过巴比伦的时候，因为酒色过度，因劳成疾，是一命呜呼啊，这是一种讲法。还有人说他是给他的将军加山大给毒死的，那他怎么死不知道，或许真的是热病而死，或许是给人家毒死，或是自己酗酒过度而死。不管他怎么死，最重要的他死了，啊，这是最重要的。我们要讲的历史的事实。这个死呢，当然亚历山大是一个有丰功伟绩的人，他对整个世界希腊化的影响是很大的。在文化上的统一呢，它的影响到了1000年之久。所以你看圣经最后就提到这个大角忽然间怎样折断了，有没有？所以你看到第8节的时候，这山羊极其至高之大，正强盛的时候，那大角就折断了。圣经准确的预言了亚历山大的事情。好，下半段怎么说？折断了。发生什么事情呢？又在脚跟上，折断的脚跟上，向天的四方原本作风长出4个非常的角来。那什么意思？天的四方当然是表示希腊人所足迹所到的地方是他们本来的版图，而4个角呢，就是演出4个诠释出来。那你要从历史就找到答案了。那我们再回到历史去的时候呢，你就发现，当亚历山大死了之后，他没有交代，没有人不知道什么人能够继承他的王位，所以事实上他的王位也没有传给任何的人。这种情况之下，那希腊化时期的这本书就说，庞大的帝国被4位将领经过22年的争斗后，就怎样，就瓜分了。所以遗产没有交代就会被瓜分啊，所以你一定要交代清楚，什么人拿什么，什么人拿什么，什么拿什么，分了还不一定会清楚的啊，没有分就更不清楚了。所以同样的，希腊帝国就被4个将领4分5裂。这希腊帝国呢，就形成了多利买王朝，那是在埃及的；还有西流古王朝，那是比较北方的巴比伦跟叙利亚的。那个里希马加王朝是小亚细亚土耳其地方的，还有一个卡珊德王朝，那是在马其顿的。所以从地图上来看呢，它就是在4个角落啊，所以他们占据埃及多利买，还有西流古，还有在马其顿的卡珊达，还有这个小亚细亚的里希马加。那基本上我们对前面这2个呢，不是很看重。为什么？因为他们后来跟以色列没有关系。我们比较看重的最后这2个，一个被叫做北方王，一个叫做南方王。以后来到11章的时候，我们会更清楚的看到他们。那我们就先看到在这一个西流古王朝吧。这个西流古王朝呢，他就渐渐的得势，他有一个将领叫尼卡特，就渐渐的得势，就成为叙利亚王。而叙利亚呢，叙利亚的这个西流古它壮大了之后呢，我们接着下来要看山羊里面有一个小角就出现了。我们看第9节，一起读：4角之中有1角长出一个小角，向南、向东、向荣美之地，渐渐成为强大。那你就知道，4个角瓜分了希腊帝国之后呢，没有停在这里，有一个小角出现，这个小角又越长越大，
就向南、向东、向荣美之地，渐渐成为强大。那但以理看见的这个4角长出的一个小角，它举向3个方向，而且势力越来越大。我们可以稍微理解的就是这个大角呢，长出4个角，那么4角之中有一个角长出一个小角，就渐渐成为强大了。当角折断了之后，所以这个另外一只角就一直越来越大。这个小角呢，后来变成很长，沿着4方的这个角呢，这个角就是第7章的什么小角，好吗？同一个角，但是不同的方式来解释了。我们记得小角是出现在第几个兽啊？第4个兽。第4个兽上面有10个角，然后又长出一个什么小角。现在这里有4个角，这4个角就是4个将领瓜分的。不过最重要的又长出一个什么小角？那这是圣经的预言哈。好，它怎么样呢？我们读下去，10章10节11节，它渐渐强大，高踞天象，将些天象和星宿抛落在地，用脚践踏，并且它至高至大，以为高踞天象之君，除掉常献给君的燔祭，毁坏君的圣所。那你单单看这2节的形容，就知道这个小角是好的还是不好的。那你读的时候就知道，他不是在讲一个伟大的领袖，他是在讲一个什么残暴的领袖。而这个小角将来他得势的时候呢，他要怎样？他要把天象跟星宿抛落在地。那我们先了解天象是什么？天象不是指天上的星星，这个星宿不是指天上的星星。其实天象之君是指什么？天象在旧约是指上帝的选民，而天象之君是指什么？以色列的神。然后他提到高踞天象，意思是这个小角要称自己什么？跟神同等。所以这一段话呢，但以理是用什么象征的文字啊，来形容上帝的选民要受这个小角的残害，而不是他有能力能够触及天上的星宿，不是，乃要形容他避害上帝的选民犹太人。所以你在读的时候，你就了解他在形容将来有一个很残暴的君王在那个时候出现，要怎样？要摧残犹太人，要摧残上帝的选民。好，那么我们知道他的势力越来越增加，他在4方面的强横。第一，将天上的星宿抛落在地，并践踏，所以避害上帝的选民，我们讲了。第二，他要除掉天君的燔祭。我们这里献祭是献给神的，除掉天君的燔祭就是指什么？剥夺了神的选民在敬拜真神上的什么自由。还有你毁坏天君的圣所，就是破坏上帝子民的什么圣殿。更严重的是将真理抛在地上，任意而行，而且无不顺利，就是他不尊重真理，他任意修改上帝的律法或者道德的什么要求。所以这个人是冲着什么你的信仰而来的，他要阻止你敬拜，他要阻止你遵行上帝的话，甚至他要修改这些道德上神的要求。今天我们会看见，在很多的时候，集权的国家的政治领袖会怎么样？会压迫人的宗教自由。但是将来我们也要看见，他们甚至要修改道德的要求。我们说过了，今天很多圣经的教导，人已经不尊重了；圣经的教导，人已经修改了。那将来有一个君王起来，他要修改这一切，就是讲的是这个小角。好，我们看为什么他能够这样子的任意而行呢？12节，我们读12节，因罪过的缘故，有军礼和常献的燔祭交付他，他将真理抛在地上，任意而行，无不顺利。好，我们先看有军礼和常献的燔祭交付他。这个军礼指的是什么？
有许多的犹太人，好，有许多的犹太人。好，那常献的祭是指什么呢？在犹太人的旧约的里面有3种祭，每一天他们要献的就是常献的，每一天他们要献燔祭跟素祭，每一天他们要献香，还有每一天他们要献常献的陈设饼，这些都对于新约，当然我们知道它有预表性的，但是我们知道在当时候，这就是他们每一天宗教上的礼仪，每一天要献上的。但是以这个君王起来说，就把它这样废掉了。这2样东西指的都是犹太人，一个是指他们的命运跟前途，一个是指他们的宗教信仰。所以当这个王兴起来的时候，他们的命运前途要怎样？要受到摧毁，他们的宗教信仰要受到什么破坏？所以我们很自然的会问：这小角是谁？历史上有没有这样的一个暴君？然后他到底是谁？其实我们会在回去历史的时候，但以理是向前看，我们研究圣经是向后看。但以理讲的时候，他知道要发生的事情，但他不具体。我们向后看的时候就很具体，我们就看历史上有没有办法找到一个王是这个样子的。那无独有偶，就在希留古的王朝里面出现了一个暴君，他的所作所为就是什么？就是正如但以理所做的。那问题是，那个就是敌基督吗？不是，那个是什么？银子。从他所做的告诉你，将来这个小角指的就是末后的世代要兴起的那个抵挡基督的那个暴君。那个暴君他是实体，我们要看的这个暴君是一个什么？银子。历史上的应验，我们说过了，亚历山大的大帝国被4个大将军瓜分了之后，其中只有希留古跟多利买这2个国家的王朝跟以色列有关系。那从4个角出来的小角呢，那就一定要从希留古跟多利买出来。那我们找历史的时候，就找到在希留古的这段经文的只有一个希留古的王朝的王，那个谁呢？这个王叫做安提奥古第4。这个人出现在主前215年到164年。好，4个角就是4个瓜分帝国，从这个角伸出的另外一个非常的角，这个就是那一个暴君。这个暴君出现的时候呢，我们在历史上找到他是安提奥古第10。好，这个人是希留古王朝的第8任的王。在第8章的预言，你就可以看见，从312年就一个跳到175年了。所以你读预言的时候，一跳可能几百年了。所以你读预言的时候，不要以为是发生在一个很短的时空里面，不是，他一讲就什么，就很久了。所以就好像耶稣在橄榄山上讲他要来的时候，依照他一讲多少年了？2000年。所以今天我们才2000年看到耶稣所讲的异兆开始出现，民攻打民，国攻打国，多处有饥荒、地震，那这些的现象的出现2000年了。那当时候也是这样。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他们提到这个暴君要出现，所以预言有时空的这个隔离的特征。好，我们看一看这个安提奥古第4是一个篡位的，他不是合法的王位继承者，他实际谋杀了他的王兄，叫做希留古菲罗帕多，然后他又绑架菲罗帕多的儿子，这位合法的继承者，到罗马作为人质，然后再威迫利诱各方拥他为王。那暴君就是这样的。好，你不要他做王，他偏偏要做王，用尽手法来做王。那么他一做王的时候呢，安提阿古第4宣称自己是什么？Epiphanes。你懂 Epiphanes 是什么意思吗？ Epiphanes 是希腊文，这个希腊文的意思是上帝在人间显现的意思。Epiphany 来到新约的时候，这个希腊文是用在哪里呢？耶稣降生，所以他是神来到人间，我们说上帝显现的 Epiphanes。但他自己称他自己是 Epiphany， 他说我是上帝我是来到人间的神，所以要求人信奉他跟拥护他。但是犹太人不叫他 Epiphanes，
就犹太人称它为 Epimanes。Epiphany 跟 Epimanes 在希腊文差一个字，那个 Epimanes 是疯子啊，所以你要做神啊，常常就变成疯子啊。事实上他是疯子，他不是神。好，犹太人因为他后来很疯狂似的亵渎了圣殿，还有狂杀犹太人，他们称为他为 Epimanes 啊，他是神经病，他不是神。啊，他是一个狂人，是一个疯子，他不是神显现。很有趣的就是希腊文只差一个字，啊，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人呢，他登位之后，他立即施展穷兵黩武的政策。什么叫穷兵黩武？就是他竭尽所有的兵力，任意的发动战争。所以他就开始向南方的，甚至说他向南的埃及，然后向东的。东方的小国，还有侵占他荣美之地。荣美之地是指哪里啊？其实圣经里面荣美之地是指着应许之地，所以他开始向耶路撒冷怎样要占领这个圣地，他派兵向耶路撒冷进攻。主前168年的12月，安提奥古第四就派大将亚波罗妞率领2万大军进攻耶路撒冷。当他进攻耶路撒冷的时候，他趁人家不备的时候，很多人他没有给人家警告，他没有给人家挑战，他就趁人家怎样不防备所攻进来的。所以安提阿古进入耶路撒冷之后呢，占领耶路撒冷之后，他宣布废除犹太人的各种宗教戒期，他焚掉把他们当时候的律法书给烧了，他禁止割礼，凡犯者被判死刑。所以刚刚受了割礼的孩子，他都把他吊死啊！这就是一个暴君出现在耶路撒冷，这样子的来残杀犹太人。他屠杀犹太人，他曾经一天里面在耶路撒冷，他曾经一次在耶路撒冷，在3天之内把所有不服命令4万犹太人处死，同时又把4万人带到叙利亚的首都做奴仆。不过还没有完。他做了犹太人最恨的事情，就是他在圣殿里面呢设立偶像。他把宙斯的神像搬到哪里？搬到这个圣殿里面去，然后强迫犹太人向偶像怎样跪拜。你可以想象吗？今天人把偶像搬进礼拜堂，然后强迫你烧香，强迫你敬拜偶像，你能够吗？所以你可以看到犹太人在这个暴君之下非常的痛苦，他们的宗教被他摧毁。那还没有完，他知道犹太人有洁净跟不洁净的，他将犹太人认为最不洁净的将猪血洒在圣殿的各个地方，大大的肆意亵渎。就好像今天你带一只猪去回教堂，一定给打死是何等的亵渎那类的。你带来礼拜堂，我们很高兴杀了吃我们有烧猪可以吃，但是你不能带进回教堂。你要了解，对他们来说这个很亵渎的。所以当初他们把这个猪血呢，就洒在所有的这个圣殿的，所以破坏了犹太人的宗教生活。这就是安提阿古第四。那么安提阿古第四他残害上帝的显明，因为以为自己高过天象之君。那为什么他能够这样做？圣经但以理给我们解释，因为罪过、军礼、长线的记忆都怎样交付了他。这个罪过是指什么呢？有些学者将罪过一个词是指选民的罪行，说应该是，其实不是。这个罪过应该讲的是安提阿古逝世的罪孽，不是选民的罪行。所以这句话的意思，在你看到第8章第12节，因为罪过的缘故，有军礼和长线的藩籍交付他。请问谁交给他的？神。所以安提阿古第四的恶行是神许可的。为什么神许可？我们都知道上帝做事情常常用什么？用外人来管教他自己的子民。
神许可的事情，我们很难明白，但神就是许可。如果没有上帝的许可，他根本不可能什么，不可能这样子的形式。不过神既然许可，他就用神的这个许可怎样来得罪神，来侵略，来这个亵渎那上帝的殿。那我们知道，上帝借着暴君管教神的子民。在安提阿古是坐上宝座之前，犹太人其实早已经离开真神了，他们反将希腊的宗教文化的广传呢，就变出了，他们变成传希腊的宗教，传希腊的文化了。所以他们学习外邦人那种放纵的生活，他们讥笑遵守律法的敬虔人士，他们也在耶路撒冷各个地方的每个希腊偶像的庙宇跟健身宴呢，实行希腊化的生活方式，也就是他们跟当时候的世俗怎么样统一了。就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上帝就兴起一个王。那这个王不是自己的能力，是神容让他兴起的。那这个人很凶心很恶，诡诈多端，会用双关的杂语，他任意行大毁灭的事情。所以他做的事情是非常的毁灭性的，他杀害忠勇的战士，他把上帝的选民，连天下的万军之君，他也敢挑衅。当然，至终他的阶级是可怕的。这就是当时候出现在犹太历史上的什么 Epiphanes， 这个安提奥古帝释，这就激发了犹太人起来革命，起来把他推翻的，以后就建立了马加比王朝。那是2月之间的历史。这些历史从哪里得到？从马加比书我们看到的，从历史书我们看到的。其实但以理早已经预言这个暴君要出现。好了，这个暴君出现了，但是这个暴君又怎样？又过去了。那问题是，这个暴君是不是敌基督呢？答案当然不是。那有些解经者认为这就是敌基督，那我们就不用再读但以理书了，因为它全部应验了。但是不是，它只是一个引子，我们说过了。所以我们等一下会再跟大家解释，到底它的出现对我们认识敌基督有什么样的意义。好，那我们等一下会再来把这段经文来看清楚。